Hello， 大家好，这边是乌红军，也就是刘的频道。然后我们今天要做什么呢？对，我原本是想要再继续评测一些比较冷门的啊，或是大家可能不太会用的那个战旗，可是想着想说算了，我们因为毕竟我才刚到80等嘛，那就给大家打一下时空之旅吧。因为时空之旅好像对，你看这是第五关，第六关好像是要，哎，第六关我也可以打，那我是。到哪一关问的？哦，所以是80等，后面就是随便你开了，是不是？好，那我们今天就来尝试打个第七或第八吧，我看一下，100等，然后100等过三，这105等，那还是先7等好了。我不知道打不打得过哎，我真心觉得应该是打不过，可是还是要那个尝试一下，对。或许，我怕就是怕说我打不过就算了，还是输得很惨的那一种。哎，太痛了吧！嗯，好，换个队。没有没有，切入是可以的，只是奶要再多一点，很粗。哎，我觉得怎么办？第七关还不是好像不是我等凡人所能够窥探的，你知道吗？那种感觉。看一下啊，小乔嘛，那个。加这个。应该是不会那么早死的，死的话就算了，我也没办法。哎，我让他切进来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哦，所以我连刺客都不能带，如果要带的话，就得要带猛货的意思，是不是？哇，这样麻烦呢、欸，因为我刚刚是直接被杀死。我先按个自动，哎。好吧，这有点难办了、啊。我先开一下第六关，看一下第六关能不能打好了。第六关95的，好啊，先就先这样打看。第二是，哎、欸，好。好，所以第六关才是我应该归属的地方啊！我那刚刚都差一点就死了，对吧？哎、欸，重点是我还被放逐了，哎、欸，那不错啊，那我被放逐，哎、欸、哎、欸，靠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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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靠！等一下，不对啊！欸、第六关。小飞不行，小范吧。哎、欸，我这样好害怕，我这样我都不知道我什么时候死、欸，对吧？你看看，一个脸不好，一个暴击，我就已经驾鹤西归去。我还想说有没有必要，可是好像就是有必要，你知道吗？对，好像就是也要。有这个必要要去，不然他吐在我前排也太痛了吧！啊，还是嗯，对，这真的还蛮能打的，看一下吧。重点就是我要让他进去，可是不会死啊，这也太难了吧，也没有什么护盾什么的啊。
看下能不能把用庞德打一下假，不行啊，那也是后面两只这样子，终于闪避了，天呐、啊！哦，原来是看脸的啊，看的还不是一般的脸，是看那种超脸的。好，这关是打不了吗？我只想唯有你一只哎，不要这样好不好？就乖乖的被打死可以吗？我操！等一下，你这是要让我打多久？没关系啊，慢慢跟他耗，不想跟他开机。好，大招我浪费。打死了吧！哦，打死了，打死了，有按到这个。好，这是第六关啊！如果是平民一点的阵容的话，等我等级升高一点，我再给你们弄。啊，真的，因为。等一下。哦，可以了，打过，打过。哎，不，就差一点点，你是认真的吗？等一下，就只差那么一点点呢。哇，你是要让我心态崩啊？不要这样可以吗？你给我那么多有个毛用，我就是死啊，就是恶心。哦，天哪，哦，不行，我心态快崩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刚刚那个也太扯了吧？我这什么时候最后面那个死掉是怎么回事？哎呀，你那时候居然没有给我闪避，你哪怕再闪一次也好啊！完了，我要来这边拼拼运气了，闪避！啊！是我闪避点的不够高吗？不可能啊，我都点满了。老铁啊，就是这种。结局啊，就是看他什么时候会闪避，还是看他什么时候不会暴击，一样。好，我高估他了。我去看一下好了，我怎么觉得他闪避好像特别低这样？今天主要是就是给你们打一下时空跟，没有啊，你看都点好了。45点不够吗？多加一等，有保障是吧？好，我先想看呢、啊。我物理又不是很多，我看下道标能不能……对啊，好了，可以了，那就这样吧。哎，所以你们知道当初80等，就是像是我们这种低端玩家，那个时候在爬这个东西的时候是有多么悲催的吗？你要先认清一下你要打哪一关，不然你再打再多次也是没用，没用哦。终于，好，第一关过了。等一下，为什么？哦，干，我那自动开掉。哎呀，哎，没关系，我。莫名其妙就回满血。啊好，看一下小乔能不能回满能量没有哈，那就完了。等一下，我想看。应该可以了吧？哎不，你能不能就闪一次，闪一次就好。我又不是要叫你闪那么多次，你就闪那么一次就好了。说，啊，等一下，你就
你只要那一下闪开，你就海阔天空了，好不好？不要这样子。天哪，哈哈，你闪开就好了，就闪避一下，可以吗？哦，他好吧，那没关系，他放逐我。我不想管了，他给我那么低，就给我那么低。好，可以了。哦，真的是，最主要是第三关，他是最后面那个黄发小毛，他没有闪过去的话，那他就是死。然后呢，我就得要重打，这样。我慢慢磨好了，我不想再开技能了，我就让他慢慢耗。好了，死了。唉，拜托，不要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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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为什么这后面虽然是房放放主开好，好完了哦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那不要跳后面去哦！我想说他跳后面去，要是直接被抓死怎么办？你知道吗？我也心态崩了。好，这又是物理测验那个第6期的打法。虽然我是比较不平民啊，就是我有用一些你知道的。好，然后接着就是这个了，这个是一样嘛，后面都可以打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唉，我先看一下这能够上什么。这好像基本上都可以上啊。哎，不行，猛货不行，猛货要换谁？我想看哦，曹操吧，曹操。啊，这是那个叫什么？跟你试炼的6级打法，虽然我觉得应该可以有7级。我错，大哥，你那个一下2000多，是不是强血的？哎，还有，你看，没有了吧？哦，还有两个，不行，那要看。他还是死，等一下，我到底是死在哪里？你可以告诉我吗？啊，没关系啊，我们先打一次，先看一下他最后一个阵型是怎么样。流产刘备加，哦，那还不能用。哦，然后结果2只就醒了，是这样子吗？所以他对后排是非常严苛的，是吧？那就不要放了，你就放别的，比如因为后排太痛了，他一下2000多，没有几个后排是撑得住的。我就老实跟你讲，你还丢到韩遂那身上，那谢谢，给他吸回来而已啦，真的。这是一套5000牌阵容，毕竟后面应该撑不住2000多伤害。你看2000多连德古拉都受不了，Oh my god，我的韩遂啊，大哥！好。这是6级3星的攻略，对，我也不想要再去打更多了。战力演进几点？啊，对。啊，天哪，3秒内啊！这个不对啊，3秒内。
哦，原来是这样子。共400钻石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吧，就是要抢那个。好啊，没关系。而且为什么我是可以扫荡8次啊？为什么？好了，然后给大家挑战一下第七难度的好了。我是觉得会更难打，不过应该是没有那么扯这样子。毕竟含税只要不要被那个2000多人连击打死的话，我觉得都是有机会。好，OK，很完美。为什么我的德古拉会瞬间掉半血？这样可以跟我解释一下吗？我靠！等一下，怎么又去一半？等一下，为什么又死了？好，然后还死。我怕，我靠，1万多，没关系啊，1万多应该是，对啊，1万多应该可以啊。把那法阵切了，哦，OK，好，还是过得了，只是应该是不太可能翻新了啊。对，应该是不太可能。哎呀，就是这样，你要留呗。刘备啊，哦，他还会再送这个是吧？悲叹之中，那我不太需要，那我还是全部都扎在那个，扎在那个身上好了。悲叹之中，我现在倒是不太需要了，就是手上这个。而且他是一送就送超多的，现在这都有68点。看一下，算了，看不出一个所以然来。好，然后呢，就是有关于有些同学，就是他们都没有在用留言功能的，他就是发给我，然后跟我讲说他的社团活动啊，什么伤害啊，都打不高这样子。所以我最近是有一套啦，可是而且很平民，可是比较大的问题就是他很看脸，真的很看脸。比如说像这个啦，徐哲是不用怕，就是直接单伤啊这些，不行，单伤不是，单伤啊这些，放一放就好了。而且我还没有带宠物，你没有发觉到？算了，我今天不太管了。41,144的一把大剑伤害，我就问你打怕不怕？说真的，这个合金其实就是我首充他送我的，那时候我就他给我养碗跟合金选，那我选了合金，我现在其实还蛮庆幸的，你知道吗？幸亏当时我选了合金啊，因为合金如果因为养碗毕竟是比较冷门的啦，如果合金的话，其实对我来讲，还有对那个后面的含税来讲，其实都是比较好的一个选择，所以我选合金，我非常庆幸。我先讲一下为什么我要带双刺客，因为这样的话那个徐晃他的充能量呢就会，你看这样的话就可以让我顺利开出大招来，因为他的技能全部都会被我骗到后面去。让我看一下，我打了268万，这算比较少啦。一般来讲都是打更高的，
而且我也没带宠物。好，雇个佣兵试看。就雇个陆逊好了，算了，不要。算了，就这样好了，懒得管。就是有时候打社团活动，你就要先想清楚说，比如说这个英雄，因为他输出很低，他就基本上就只是充能量而已，所以我才可以放心的把这个肩甲，这个叫什么，庞德放上去。不然的话，其实你放庞德是一件很作死的事情，我老实讲，因为血包它唯一的用处就只有江户家而已。你看一下，哎，不行不行，啊，他还是开出大招来，那就没关系。主要就是让他把超能量送到另外一个地方去，这样的话，我其实就是，你看，这样就可以顺利开出大招来。哎，你看还是一样，还是被他弄到了，那就算。那这次输出其实就不会太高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比较闲话家常的一件事情啊，你看这就是255万，很明显嘛，被压低了很多。好，然后就是有关于斗牛跟上顶楼部上顶楼的部分，很抱歉，就是我暂时没有办法给大家做，就是你看一下，对，都是这种变态，都是这种啊，对，都已经。那个已经传说的那种，好，看一下有没有我可以打的啊。如果没有打的话，那就算了。哇，那这个打是肯定能打的，因为他时常四加上迷夫人加上吹风机，没有任何的保护，就除了猛货的护盾以外就没有任何保护。那我肯定是要切死他的，而且。在我有刺客的情况下，我的血雾也应该可以拿出来，所以我就想办法先放了一个血雾，试试看吧。不出意外，如果时常是没有开出大招的话，应该是我赢。可是如果时常是开出大招，很难讲。你看，他那个吹风机没了，就是这一套其实就是打一个缘分啊。完了，他哎、欸、完了啦，他居然去打到时长那边。啊！等等等等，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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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你这样子让我可以做人吗？我上一场才刚讲说时常是，如果你让他开不出大招的话呢，那你就不要放了，结果马上就打我脸。好，我先给大家总结一下，为什么这个时常是这一场可以开出大招。第一个，我的合禁居然去切他，对，然后居然还没有切死，切他就算了，他也被含税送能量，所以他导致他这一场可以很快就可以把那个放出来哦，来，然后这边现在有个挑战书，咱们接一下啊，你这是在报复我吗？这就一模一样的队，还一模一样的人呢。哎，你是要让我血耻是不是？好好，我一定要血耻！来来来，你刚刚不是很屌吗？我就想看，因为主要是我这个账，我玉兔还没有练，所以我就只能用夸父用玉兔，不然我这个时候应该就是5刺客送他。可是我只能用马岱，就是希望马岱不要跳到时常四上面去。好，他跳在吸血鬼上面，那就应该可以。好，还是被骗了一个反方向啊，这没有问题。哇，你这个雪女真的是有点麻烦，拜托时常是不要开启你的大招，谢谢。好啦，这一番过了，这主要是刚刚是看脸，你知道吗？等一下，喂，不要打我脸，等下我脸现在好火。
可以不要这样吗？我招谁惹谁了？一定要这样吗？好，反正。我真的快受不了，您这十常侍会不会太扯了一点？而且还是五星的那一种。等下，不行，我的大剑没有使出来，那就没有任何伤害。哎呀，好烦啊！啊，算了，我也放个谜夫人好了，我就担心，因为我刚刚是。可以把它切死的状况下，居然还给我搞这一招！哎，切死好不好？切死可以吗？可以把那个……哦，好，可以，很好，非常好。拜托啊，又只剩你了，死吧！哦，终于可以，好吧，所以放糜夫人是比较重要的一件事情啊。刚刚我也不知道这胜利是跟糜夫人有什么关系什么的。好，然后就是有关于我说获取那个契约书的部分，我契约书其实很简单，就是我不像说有人呢，就是从像那种就是一直去刷灵魂石这种东西。你看，比如说像我马良，我也没得刷，就是我趁他加倍的时候抽个10连抽，就抽到4张。还有关于这个其实是我的建议啦，就是如果你是真心想要玩这款游戏，就是你要刷长一点时间的话呢，你每天大概像这种有3个的话呢，你就去这边啊，你看这边有热点艾琳娜嘛，所以我就把它。一直用金币抽到4星，然后有时候还是会掉一些祝融的那个灵魂石碎片之类的啊。你看，像马中现在都有89件了，他应该已经快5星了吧？对，就是升等升非常快。你看，像这个已经90了，貂蝉27，可是他4星，对不对？就是比较好拿啦，这种的流传啊，这种的就是建议你不要去刷这种的金币抽一抽啊，万生巫女啊，这样就差不多有了。好，然后就是有关于有人问我讲说呢，在中礼包啊、3周年养成礼包、好运福袋啊这些好像看起来都蛮好的，还有关于战绩啊，什么含税啊、身心啊、什么造型啊、任意选啊这种的。还有就是我刚刚用的张仲景跟韩遂，我先这样讲好了，我是无比推荐你去买韩遂的，真的，我是最推荐你去买韩遂的。你没有，我告诉你，如果以性价比来讲的话，韩遂一定是第一名。可是张仲景不差，只是没有那么常用，毕竟。而且如果你有马岱啊，还有这次3周年送的玉兔啊，那其实张仲景你有或是没有，其实都没有差。重点是韩遂他是一个有时候对抗一些阵容真的很好用的那种英雄。然后有关于这个其他的，我是比较建议啊，这个你不用买，真的张良其实你不用买，还有这些什么造型啊，其实都不用买啦，就是。我比较推荐你的就只有含税，然后礼包部分的话，我是比较推荐你替代券的，就是有替代券小礼包跟替代券大礼包，这也是比较支持你们的，因为毕竟现在有个突，哎，对吼，我到80等，所以就开启突破，我看一下能不能突破，对，你看我已经可以突破了啊，这就是可以突破的样子，然后这是契约书，哦，我说还可以用契约书。那算了，我不想用切数。好，我就先为大家点一点。首先就是最大生命值，我是一定要把它弄好的。物理护甲啊、法术抗性这2个都一定要先用啊。
剩下的两个就先放着吧。好，就这样。我是先崇尚什么受伤回能啊，什么都先不要动，最大生命值、物理护甲、法术抗性之类的点一点就好。你看他的生命值都已经23300了。然后，如果是有同学就是想要尽量去突破的话，那我是建议你啊，就是战绩3，然后等级到达80等。对，好，所以突破也是要看等级的，好，没关系。然后就是有很多同学，下一集我们才会拍斗牛跟夸父的部分。然后我先讲下一集是什么，下一期可能我就是要着重讲有关于法术队的使用方式，还有一些搭配的使用性。对，下一集就是法师跟法术队的。对，然后这是第三集，第三集主要就是打打全国啊，跟天空，哎，天空跟全国我都没有打，主要是打这时空跟幻想乡的部分，然后希望你们大家可以喜欢，这时间也比较超过了啊，然后如果是你有钱，然后你想要认真把这游戏玩好的话，一定是无比推荐你去买含税的。无比推荐你去买含水，然后有关于突破的部分的话呢，就是建议你把最大生命值、物理护甲跟法术抗性点一点，其实就已经够了，真的就已经够了，就是没有那个必要，对，真的。然后，对，然后就这样吧。好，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这是刘的。游戏实况频道，希望大家能够给我点个铃铛之类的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，下一集是法师队的奖评以及用法。那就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刘春瑞，我们下次再见。